今天我们来做戚风蛋糕。一个成功的戚风蛋糕呢，主要是有2点，一个是蛋白要打发的到位，另一个是呢烘烤的时间和温度要合适。那戚风蛋糕如果有一点开裂的话是完全正常的，因为传统的戚风蛋糕它用的是中空的模具，那这个水汽它一定要往外散的。在国外呢，很少有人去用戚风蛋糕来做生日蛋糕胚，所以你用普通的烤盘来做的话也是可以的，但是它有一点开裂也是非常正常。我觉得大家经常犯的一个错误呢，就是蛋糕没有烤熟，所以从烤箱一拿出来就塌陷了或者收。如果你做戚风蛋糕是用来直接吃的话，我觉得其实也无所谓，因为烤制的时间短，毕竟它的口感其实更好更湿润。来做蛋糕胚的话，就要延长烘烤时间。那我们开始吧。那我们这里用的呢是厚蛋法，也就是先将低筋面粉加入到油里，面粉遇到水容易生成面筋，那把它放在油里怎么搅也不会生成面筋。戚风蛋糕火起来呢是有理由的，因为它的食材特别的简单，热量也比较低，而且非常的百变。今天我们就用水来做，没有牛奶也可以。吃起来呢口感差别不大，所以加入水以后呢继续把它搅匀。这个时候让它比较的浓稠，像糊一样没有关系，一会儿我们加入鸡蛋就好了。加入呢少部分的糖，有些戚风蛋糕的食谱呢直接把所有的糖加到蛋白里面，我觉着还是要将一小部分加到蛋黄，因为糖呢有助于这个蛋黄的更好的乳化，做出来的蛋糕更蓬松。那现在我们来分蛋黄和蛋白，很多食谱呢都是上来就说要无油无水，其实这个搅拌盆里呢有一点点水是没有关系的，所以即使里面有1-2滴水也没有关系的，状态是比较浓厚的这种。你再看一下这个蛋白，其实你仔细看，我里面是混到了一点点的蛋黄，但是没有关系，只要不是很大块的蛋黄混进去的话，都是可以打发起来的。我们加一点柠檬汁进去，可以看到这个蛋黄没有？打发蛋白的时候呢，最好分次加入这个糖，这样混入的更均匀。我这个戚风蛋糕的方子的糖量已经非常少了，所以我不建议你再减少了，再少的话打出来的蛋白容易不稳定。实在不能吃糖的话，可以用代糖来，小颗粒的代糖也是可以打发的。那我这里全程是用了中低速来打发，这样打发出来更稳定。把边下的糖可以刮一下，也可以用高速来打发，最后快打好的时候呢，再转低速来去除气泡。打到发白的时候呢，把剩下的糖都加进去。那戚风蛋糕的蛋白霜呢，要打到提起来有一个小尖尖角，也就是偏干性发泡。如果你打到湿性发泡来做的话，做出来的戚风蛋糕可能高度会低一点。打过的蛋白的话，它会是一块一块的，做出来的蛋糕的话容易塌陷。那取出一小部分这个蛋白，把它混到这个蛋黄霜，用前后推或者翻拌的手法把它混进去。搅好了，大约是这个样子。然后再把这个倒回到你的蛋白霜里面去，还是用翻拌的手法，还有前后推的方法，把它混均匀，这样防止小泡。最后的蛋糕糊呢是这种细腻顺滑，有一定厚度的。那如果你做到这里的话，恭喜你，你已经成功一半了。将蛋糕糊倒入到烤盘里，我这个呢是一个6寸的加高模具，普通高度的模具呢也是完全可以。用一个筷子把表面抹平，我发现这个筷子呢非常的好用，可以使这个表面特别光滑。震一下去除气泡，不要震得太用力，把空气震进去。烤箱150度，烤戚风呢最好还是低一点的温度比较好，这样它会慢慢的升高，不会至于爆头。我觉得烤戚风最重要的记忆点呢就是蛋糕没有烤透，一定要烤到这个蛋糕到了最高点，然后回落到平面以后，至少再烤5分钟，看到它要上色。很多的戚风蛋糕呢晾凉以后塌腰收缩了，就是因为没有烤透，里面还比较湿。烤箱里拿出来的话要震一下去热气，然后把它马上倒扣过来。这里要特别注意，晾凉的话要1个半小时以上，因为你要确保它整个蛋糕里面也是凉透了的，不然你脱模的话很容易中间又塌腰了。还有一个常见的戚风蛋糕失败呢，就是底部凹底。很常见的一个原因是因为你烤箱的底火太低了。这里注意的是，不是底火太高了，而是底火太低了。如果你的上火比底火还高的话，就很容易出现这个现象。看一下我们这个戚风蛋糕，没有收缩也没有塌腰，切一块出来看一下。
弹性很好，内部也很湿润。那谢谢大家收看今天的戚风蛋糕就讲到这里啦，希望你们能一次成功，不被戚风。